这现在呀，大海又退潮了，带上赶海工具啊，咱们一起去赶海捞。这刚到海边呀，这里啊捡到了一个小蜘蛛蟹啊，这种螃蟹长不大，给它放了吧啊。哇塞，又来了个小皮皮啊，皮皮虾在这仰泳呢，嘿嘿，收。又来了个海螺啊，必须得收了啊，送给爱点双击的你。又来了个海五星，能看见它这好多的触角啊，它就用这个触角在行走。哇塞，好肥的猫眼螺啊，大海里边的猫眼螺，收。月亮贝也来一个，喜欢户外的朋友啊，咱们一会赶海带你玩喽。